所以你这边可以把它复制一个工作表。啊，假如我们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用那个VBA 来跑的话，那其实啊，这个把它复制，这个也许叫 VBA。那程式呢，你一样可以开发人员叫 Basic 插入一个模组，把公式贴上，就写。啊，其实我里面做什么？很简单，先把旧账清空，输出到哪里？第五列开始，然后呢，比对那个现在的这一个 A 栏里面有没有跟 H 一样？如果有，就把资料从 B 栏搬到 G 栏，C 栏搬到 H 栏，以此啊，前面 K 是指的是将来你搬过去是搬到第几列，所以后面的话呢再加一，就是再把它往下放，好，按照程式写好，做好我们来示范一次给各位看一下，这款程式其实原来上都有，你们可以。在我们的我们的36的班级成绩查询，那最后做完之后啊，你就在这边加一个班级，这边把它三班啊，一班按班级，二班班级，反而效果比较简单，我觉得分。哦，这个地方来程序输入这个动作，反而比较容易理解了。我不知道各位啊，给 okay, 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啊。有一些细节哦。